去了？我爸来电报了，问刚来还定不定？怎么不定？定。我爸说了，如果定了就不能退，而且必须在10天之内把款汇过去。钱有着落了吗？还没有。那定还是不定啊？定。可钱呢？我先把厂子卖了。也卖不到20万呢。哎呀，我真没想到办点事就这么难。爹，来，学志，坐下。这是干啥？这是赶马人的规矩。董哥。哎。董哥。一路平安。借你吉言。雪志，一路顺风。借姑的吉言。来。岁岁平安。好，出发。齐了吗？可今天已经是最后一天了。我真的已经尽力了。那你打算怎么办？我只有带着这个去找房特派员了。不，这不公平。承诺是金，我答应了的事儿做不到，只能这样。美玲，对不起。你走吧，我让你的处女座流产了。学文，学文，你有电报。学文无职，听说你在干一件惊天动地的大事，为咱们宝丰人争光。我把多年在外经商赚的钱汇给你，一共50万，尽一个宝丰子弟的微薄之力。你没见过面的二舅尹家光。美玲，咱们有钱了。行了，都跟上。走。爹啊，这什么鬼地方啊！啊，腿是软的，气也不够吸，头痛，胸口也很闷。你想着，这么高的山，都能让咱们的赶马人踩在脚底下，你这头就不痛了，啊？快走，来，走。
爹，赶马真辛苦啊！都跟上，儿子，不辛苦，那还叫赶马吗？我这次带你出来，就是想让你知道，这翡翠牌坊、玉石桥的宝峰城，都是咱赶马人走出来的。 儿子，坚持住，走出这林子就好办了。爹，啊，坏了，这不是咱们马队刚才拉的马粪吗？怎么又赚回来了？我也让糊涂了，看来啊，爹是老了。 咱们应该往那边走了。爹，咱们不会死在山上吧？不许胡说！赶马人哪儿那么容易就倒下了？雪芝啊，快点起来，咱们要趁天黑之前走出这个林子。爹，我起不来了。兔崽子，给我起来！爹，我真起不来了。 起来，儿子，你要记住，你现在不能想死，你要想着你的心上人，你要想着你回去能见到他，知道吗？好。 长得跟你一样，不一样就麻烦大了。你呀，还这德行！哎，你可别用马鞭子再抽我啊，董哥。我一直为你存了一坛好酒，今天咱们就好好的喝一坛。 我还是喜欢闻马粪的味道，喜欢听马锅头们天南地北的吹。有马店就有马帮中，有马帮过就能碰上你。也许这是命中注定的。董哥，你还好？ 黑姑呢？也好，她还常念叨你呢。你呀，是哪世修来的福气？是啊，董哥，你再给我唱唱。
赶马吊吧。爹，十八姨，你们先聊着，我带着马队先走了。驾。董哥，一路顺风。借你吉言。月娇回来了，给您带了一幅字。哎呀，我的乖女啊，哥！哎，哟，别说我这妹妹是越来越漂亮了。你刚见我面就开我玩笑吧你？哎，你别说我这妹妹，去了昆明这半年，活脱脱成了一个摩登姑娘。爹，你看哥。你哥呀，从来就没个正形啊。哎，爹，姑呢？啊，在楼上。嗯。哎，妹妹。我告诉你，那小子回来了。学文，哎，妹妹，你别再去找他了。不用你管。哎，房童，请进。你真漂亮。是吗？谢谢。快请坐。哦。啊，今天是什么日子？你要请我喝酒吗？你猜。嗯，你的生日。不对。那。汇通桥的钢缆运到了，也不对。那我猜不出来了。你太缺乏想象力了。那我告诉你吧，我爸爸来信了，他同意我留在中国了。真的？嗯。我爸爸说，这是我的祖国，我应该留在这儿。太好了，我祝贺你。怎么祝贺我？我敬你一杯。我呀，要你送我一个礼物。什么礼物？一个吻。学文，吻我。月娇，月娇。
月江，难道这就是你送回的礼物吗？月江，月江，你为什么打人？我打了又怎么样？你管得着吗你？你这人怎么不讲理？你到底是什么人？我是他的未婚妻。月娇，月娇，哼，雪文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郭涛的儿子有什么好哭的？爹，可他对我发过誓的呀。发誓？发什么誓啊？他对我说他非我不娶的。月娇，你是不是和他有了什么事了？月娇，你快说呀，如果他对你做了什么事，我们就要找他算账，不能便宜了他。爹，董学文这小子肯定欺负我妹妹了。好啊，你这个小贱人，竟敢跟一个下贱的东西，我打死你！爹，爹，哥，你先别发火嘛，你们都先出去，我问问他怎么回事。美玲，你能不能听我解释一下？有什么好解释的？你为什么不告诉我你已经有了未婚妻？对不起，对不起，你想过我的感受吗？苦苦思念了两年，千里迢迢跑来找你，可结果是一场梦，一场噩梦。在那种情况下，他帮助了我，我只能那样。你爱他吗？神圣的爱怎么可以作为一种交换呢？我当时别无选择。哼，说到底，你还是跟你爹一样，你是一个商人，一个地地道道的商人。我讨厌商人，讨厌交易。美玲，我知道我伤害了你，我真诚地向你道歉。我恳求你能为了我们留下来好吗？不，我无法忍受欺骗。梅林，你千万不要走。就算我欺骗了你，可你也是个中国人。现在战事一天比一天紧张，日本人已经包围了所有的海港，这条滇缅公路是我们唯一的生命线了。我请求你留下来，帮我们建成汇通桥好吗？不，除了这种事，我无法再面对你。那我们就作为朋友。雪文，我无法欺骗我自己，我爱你。如果你能够接受我的爱，我就留下来；如果你不能够接受，我马上就离开。你决定吧。你说什么？他把祖上埋在地下的玉石都给了他？是啊，姑姑刚告诉我。月娇，月娇，你怎么敢做出这样的事啊？这下好了，赔了夫人又折兵。我看呢，
这是姑姑给他撑的腰。姑姑说月娇这样做没错，为了自己心爱的人，他什么都可以付出，这是咱们房家的传统。可最后还不是被人家给甩了，而且是被一个臭赶马汉的儿子甩了。堂堂一个县长的千金，竟被一个臭赶马汉的儿子给甩了，而且还搭上了祖上的玉石。这事儿要是传出去，我这张老脸可往哪儿放啊？爹，这么着，我找几个人把他收拾了，不就完了吗？童儿，不能胡来。爹，这口气你咽得下，我咽不下。现在不是斗气的时候，你把他给整了，这汇通桥怎么办？这路怎么办？爹，那就这么便宜他了。童儿，你去把你姑给请过来啊。这么说，月娇说的都是真的？嗯，是这样。董先生，我真不明白，既然在你最困难的时候月娇帮助了你，而且把祖传的宝贝都给了你，你怎么能就这样轻易地抛弃了他呢？夫人，我真的无法解释这一切。先生，我告诉你，女人一旦受到了这种伤害，那就是致命的，你会毁了她的。那你想让我怎么做？我希望你慎重地考虑一下月娇现在的处境，去向她道个歉，和他重归于好。我不能答应。为什么？就因为梅小姐是从国外回来的。夫人，我不想解释这一切。董先生，我真没想到你是这么一个绝情的人，我真是把你给看错了。夫人，请你转告月娇，我真的对不起他。董学文，如果你还是一个男人，你就自己跟他说去。我会的，夫人再见。来，躺躺脚啊。烫吗？烫吗？啊，学志啊，嗯，烫烫脚。姑，我自己来。学志，别动，这是规矩。学志啊，这一路上辛苦了吧？还行，我真没想到赶马是这样的，也苦，也有意思，也有意思。你总算摸到门道了，你再走几趟啊，就放不下了。黑姑。这一次我们碰上十八妹了。真的？在哪儿啊？她在大山里开马店。啊，你怎么不把她接回来呀？我说了她不乐意。啊，哎，转转，我来吧。我来吧，嫂子。我说她一个女人在深山里也够难的，下一趟你去的时候我跟你一起去见他。嫂子，你可真是菩萨心肠啊。我们都是女人嘛。梅小姐，梅小姐。谁呀？我在冲凉，请稍等一下。哦，我们见过，我是月娇的姑姑。对不起，夫人，
我不想再谈那件事了。我也不想谈那件事了，梅小姐。我是想知道，你这块玉佩是从哪儿来的？这是我亲生父母留给我的。他们在哪儿呢？不知道，他们只给我留下了这个冷冰冰的东西。不过等修完了汇通桥，雪文就带我去昆明找他们。你怎么知道他们在昆明呢？我爸爸说的。我一出生就被扔在昆明的一家修道院门口。你恨他们吗？恨。我要问问他们，他们为什么要抛弃我。你什么意思？这是我给你打的欠条，钱我现在没有，以后我会还你。还我？月娇，真的对不起，我知道你对我好，你对我的帮助，我会永远铭记在心里的。难道这么一张欠条，你就能偿还一切吗？当然不能。至于我对你造成的伤害，我真的只能说抱歉。就这么简单。只能如此了。原谅我吧，我不能原谅你，我恨你。月娇，怎么了？月娇，出什么事了？跟姑姑说。他不要我了，他不要我了，他要跟那个女人走。跟哪个女人走？梅林。是那个狐狸精把他给迷住了。月娇，不许胡说。我没胡说，他就是个狐狸精，他仗着自己脸蛋漂亮，他就想跟我抢学文。梅林，他不是那种人。姑姑，怎么连你也帮他说话？月娇，姑姑不是帮他说话，人家那么老远的来给咱们修路，咱们不能这样对他。月娇，月娇，哎，学志啊，哎，这学赶马的头一件事啊，就是伺候马，刷马、喂马、递马掌，这里面呀，学问可多了。我知道，马通人性啊。你对他好，他也对你好，你伺候他呀，他也肯出力。哎，学志啊，过两天啊，我跟你爹又要上路了，你跟我们一起去吧。赶马呀，苦是苦点儿，可那是男人干的活啊。哎，学志，你看人家干嘛？学文的未婚妻。是吗？他怎么了？
该不会寻短见吧？月娇，尹学志，你来干嘛？我不姓尹了，我已回董家了，叫董学志。哼，你们董家就没有一个好人。董学文欺负你了。月娇，到底出什么事了？他不要我了。为什么？他跟那个狐狸精好上了。哪个狐狸精？进去坐坐吧。不了，太晚了，我要回去洗个澡。明天见。明天见。董学文，学志。学文，你凭什么打人？董学文，做人不能这么做。月娇对你还要怎么样？就差没把心掏给你了。可你呢？跟着这个不要脸的女人鬼混。我告诉你，你错了。我们刚从修路指挥部回来。你打我骂我都行，但你不能侮辱梅小姐。我就要骂这个不要脸的女人。你再说一句，不要脸的女人。混蛋！我。住手！别打了！别打了！住手！住手！你们俩别打了！别打了，好不好？干嘛？混蛋！是谁？我弟弟。你弟弟？哎，慢点慢点啊，都搬过来。哎，同志，慢点啊，这上面啊弄两块雨布把它挡一挡，要不这盐就完了啊。啊，哎，二子，搬完盐以后啊，把雨布给我搭上去啊。哎，弟弟啊，转着说。雪芝啊，你这是怎么回事啊？没事。跟人打架了？谁打你了？董学文。啊？孩子，你怎么跟你哥打架了？他不是东西。他怎么不是东西了？董哥。啊？董哥，房县长来了，在。他来干什么？我不知道。在堂里等你呢。啊，哎，哎，学志，你怎么了？哎，走走走。哎哎，来，学志他怎么了？跟叔说说，你哥到底怎么你了？方县长啊，找我什么事儿啊？董国头啊，你是怎么管教儿子的？县长大人，您这话从何说起啊？董国头，你别装糊涂了，我告诉你，你儿子董学文骗了我妹妹。他骗什么了？骗钱骗人，他啥都骗。他答应娶我妹妹的，我妹妹把祖传的玉都给了他了，结果他又跟别的女人好上了。有这种事儿？
董国头，你做父亲的总不能不管吧？哼，这件事儿我还真不管。你为什么不管？我跟董学文没什么来往。那不行，你推脱不了责任。古人云，子不教，父之过，都是你少调失教。一个马锅头的儿子还长脸了。县长大人，那董学文做错了什么事，你找他去，要杀要剐随你便，我绝不护短，可你不能伤我的脸。马锅头怎么了？马锅头靠两条腿讨生活，不偷不抢，堂堂正正。可你儿子干出这种事，你当父亲的就没有责任吗？我有什么责任啊？他一人做事应该一个人担，他也是个男人，他应该自己负责。你要找找他去。你真不管吗？不管。好，好，好，有你这句话就行。童儿，咱们走。房县长，董哥，这事儿你不能不管呢，万一他们对学文怎么样，你还说，你就是不听我的话。我早说过他是个骗子，你还护着他。你看，现在闹出笑话来了。董哥，董哥。老爷，董家怎么说？娘，董英和不但不管这事儿，还跟爹吵起来了。是吗？咱这不是人财两空了吗？可不是吗？鸡飞蛋打。哎，姑奶奶也不知道去哪儿了，这可怎么办呢？不行，我咽不下这口气。爹，你打算怎么办？我就不信，我连一个马锅头都斗不过。爹，他来了。房县长，找我什么事儿？来人，带董姑爷去试试衣服。行吧。哎，你们这是干什么？过一会儿就知道了。带走，走，走。哎哎，童儿，哎，什么事儿？爹，还有件事，你去办一下。请进。哼，你来干什么？啊，奉房县长之命，来给你送行啊。送行？对啊，房县长说，汇通桥的设计已经完成了，这儿就不麻烦梅小姐了。另外，家父为你准备了一份薄礼，并要我礼送梅小姐一程。谢谢你，用不着。既然是这样，我等学文来了再走。哼，梅小姐，他不会回来了。为什么？他明天就要结婚了。跟谁？房月娇啊。你撒谎，他说好要跟我去昆明的。我骗你干什么？你不信到我们家去看一看，新房都布置好了。学文呢？我要问问他到底是怎么回事。啊，他不会来了，他正忙着试新郎的衣服呢。啊，梅小姐，我看你不用等他了，咱们还是走吧。用不着，我自己会走。哎，梅小姐，我怎么也得送你一程吧。用不着，这个地方我是一分钟也不想待了。
爱上你，缘由无从追究，却用尽一生燃烧。你走过雪漫天飞舞，穿透无尽孤独，心纠结如冰雪，祈求让阳光温暖被溶解，脆弱变成勇敢，无所谓遗憾。我沉迷浪漫柔情，深陷你藏着泪水，有你就是种完美。当冰雪见阳光，注定耗尽一切力量，宁愿拥抱生命消失在你手中，任凭。